天晚上反正我就是挺开心的，之前可能带着纠结的事情吧，反正到最后大家都开心结束了。那然后也希望我们之后在线下可以多多见面，然后把这其他的该说的都说了啊，下一个。我能和大家相处的时间不是特别多，然后觉得其实还挺遗憾的，但是遇到大家呢又是很特别的事情，然后感觉就很像那种认识很久的老朋友们，就是大家以后还是要常聚然后常联系吧。我是比较稍微特别一点，就是来之前蛮有认识的朋友，但是相处下来发现好像都是新朋友，然后就挺好的，然后难得有机会就是大家能这种状态坐下来聊些自己平时就哪怕生活中跟朋友也不会说的这些话，就挺交心的。还其实对于我来说，就是这段旅程在我生命中是非常特别的，真的我觉得挺幸运，虽然大家各方面都不相同，但是能相处得很融洽，我觉得这是非常难得的。来，我帮你录 K 姐。就是平时工作特别忙，然后很难得有这个时间能有这么多很特别的安排，然后跟新认识的我的白月光门花心女人就还是希望可以都抽空见一见，或者没有时间那线上联系一下，就是大家如果平时有需要帮忙的地方就反正都可以找我，我能帮的都会帮。果然还是 K 姐K 姐还是 K 姐来吧，举杯吧，我们还是老规矩好不好？3、2、1，生日快乐！